每一次准备开工，我所面对的最大困难就是要在中央电源拉线，接驳到300米至400米以外的工程地区。在一个30分钟的工作项目里面，有三分之二的时间都是用在铺排电线、接驳电源这些这么湿碎的程序上面。而德伟60伏电极魔王系列出了之后，我就不再需要担心电线距离的问题了，亦不需要周围这样插头，因为插线的威力尽在掌握之中。